伙计，加油！可以的，加多少？这家伙有点夸张了。就是的呢。哎呀，我准备是加满去，你试着 ，nice，加5块，加5块。哦，哎，不行。好吓人！伙计，5块钱，你才给我加一针管子。好伙计，你5块钱只能加半罐子，连一罐子还没加完。你以为的？不过我咱这知道它有活动的，周年店庆，汽油只降1块6。那你看不着这说真？哎，那你只交5块钱了，你给我说加满满？我这要是红实体再一交亏了少的。哎，我这帮人看吧，我看了，不就是这一十字路口吗？啊，这就路口对地区就火的，挺好。弄好，再来就了。我就在这里等你跨上月海。